那个水果里面掉了，大家看一个，大家注意一下，好吧？那个掉 striper， 对，掉 striper， 对，这就是 buttertail， 几磅的线 buttertail 这个几磅？1盎1盎司的这个坠子，15磅的直线。为什么要加一个这个八字环呢？松一点劲儿，它会旋转。它有起好几个作用啊。第一，保护这个母线，因为你要是不加这个八字环，直接这个挂在这个上面，如果挂底了，你这个线不知道在哪里断，因为这个线很结实的，所以说加个八字环呢，它断了，就是说断这一段直线，损失的就是这一段，不会在这断掉。就是保护这个，一是没有那个劲儿，二呢保护这个母线，就是起这作用。你下面这个没有后边的，但是没有。这个是15磅，上面也是。对，上面有多吧？这个线还有一个我忘说了，还起个作用，就是说它是透明线，在水里面鱼看不见的。叫做 fluoro， 所以叫 fluorocarbon 就是碳线。耐磨，没有拉力，没有什么拉力，但是耐磨。那个尼龙线呢，就是比较有弹性，但不耐磨。这个线好，就是说透明，鱼看不见。其实都是这样说了，我是个人认为这个透明是扯淡了。一点点吧，一点点，主要就是保护这个主线、母线，这是最好、最有效的。而且它，如果我们在那个高台上面丢下去，挂底了，这一段线可以，就是说有这个缓冲，你拉紧了以后能把它弹出来，就是挂底以后弹这个母线，这个就是损失的几率30%吧。如果一旦挂底，不要松，直接拉住，这边一弹，因为它这一段线会有这个缓冲，挂石头上嘛，它一弹就出来了，也起这个作用。那如果是勾到那种树干的话，那树是可能，这鱼钩挂到树上就不行。对，挂进去不行。它是挂到石头上，这个线还起这个作用，就是损失的几率很小。这个是钓肉是4月、5月、6月，用这个最好用。这是浮在上面的？没有，这要丢到下面。这随着它那水这样一点一点，对，一点一点去摇这个。那摇的。对。那这 cocktail 和那个真的那个小鱼比呢？一旦鱼多，真正鱼多的时候，这个好用。啊。这个，比如说我能钓10条，你也用那个活鱼，你也就钓5条，因为你有挂鱼的时间。哦，也有鱼被咬掉的时间，就是说不一定咬的正口。这个在里面，在水里面是，只要那个鲈鱼咬上，因为它是这样走的，这尾巴是这样晃的，它鱼咬一口下去，肯定是正口上牙膛，就上口，不会掉的。但是这个你必须得 casting 是吧？然后必须不停的收线。对，就是你一防止挂底，二你要走，它这个尾巴才会动。它有水流在走，你再一动，慢慢的摇。它很活泼的，慢慢摇的，对，它很活泼的在水里面，不成白色的颜色，白色的绿色，都可以。这个striper这个鱼呢非常傻，这个鱼是一点不聪明的，它是凶猛的鱼，它在这个淡水河里面，它没有天敌，它不怕，什么鱼它都不怕。你看它扎起来，它鳍一立起来，你都不敢碰它，全是刺。所以说它很凶猛，它就好像我是老大，在水里什么东西它看见都咬，是这样。只要你不挂底，但是你要保持在1米就是水底的1米之内最好，这是需要时间去磨练的。那striper只要看见上来就行。你这个前面线15磅，后面的线呢？后面也15磅，也是15磅。对，这个线就是说。配这个鱼竿一定
大家就是说要配好，你不能这个鱼竿上，这个比如说20磅的鱼竿，你配30磅的线就不行了，一定不要低于它要求。它要求30磅，你一定要30磅以下，这样你甩的才够远，阻力小。如果你线粗了，就是这个导环都有阻力，你线越细，阻力越小，甩得越远。因为站在我们那边高台钓，你要甩得不够远就不行。鱼多的时候怎么都 OK， 你要说鱼少的鱼在里面，你看人家甩里来一条，甩里来一条，你甩不到那位置，干着急。多少磅？如果你那个在高台上边钓，你钓那么大的，你是怎么弄上的？那个大家不都有那个做那个筐吗？也是那样绳子，对，绳子下去，把鱼溜到筐里提上来。那样可以，否则的话就是15磅的线比那这是一个人。如果4、5、6月的时候，你要有好的鱼竿配好了，线、竿、坠子，这都是要匹配好的。匹配不好，有一样不好，你都甩得不够远。你要重了，鱼竿承受不住。你要甩多远？越远。中间。那你是甩到河对面去，然后再拉回来。河对面那甩了，只有下手了。那基本上能甩到那个相当于靠近那边岸边了嘛。那河没有。你看那个 Rome 那边有个白人老外，他用那个 casting 那个轮子，就是横轮的，他一下甩得很远，我都找不过他。这和这个没有什么区别，最主要区别。casting 它是那个难掌握直线的，那个容易炸线，但是你要甩好了，那个它是没阻力的，直走的。这个是纺车轮呢，叫 spinning。spinning 纺车轮，它就是从这里出线有阻力，一圈一圈从这个轮子这里走。所以说这个买轮子也有好一点的，还是甩得比较远。就是我说提倡是买基本上好一点点，不要买太次的。你不好的东西，你想甩远你也甩不了。所以那横轮呢不好掌握，我们初学者都不要用的。我到现在我都用不好，有的时候甩得很远，有的时候就炸线。那个水流呢，你一炸线，这个就基本就没了。咱们不说别的，3块钱一个。对，你要丢进去买一个，丢进去买一个，你生气呀、是不是？你刚挂地球了，你钓不着鱼，那时候你就泄气了。你这个颜色怎么选？颜色都可以，甩波的只要看见就好，它就养。红头、绿头都好，它甩波比较好色。就是你看我用的都是红绿搭配，它看见了，那就没跑了，肯定一口下去。跟水的颜色有它是这样咬的，后面咬的。对，它是从后头，这个走是这样走的，这个尾巴在动，它上来一口下去，肯定是勾在。讲的挺好啊，你说你讲的。肯定是勾在上牙正口，我们钓鱼人叫正口，路亚钓鱼基本都是正口。为什么说就喜欢钓路亚呢？就是说要那个。不是路亚。英文我叫鹿。美国叫鹿，中国呢都叫路亚，这种假饵都叫路亚。我的非是路亚，我有的非是路，我也有。你这就是基本这个就是钓饵。你饵在哪儿买的？都有。今天我跟会长去那个，今天去那个地方，卖鱼饵。那个 Oakwood Bay Store。对不对？还便宜，比我们肉嘛还便宜。像那个那个是多少磅？这个有比较贵，去那个基本Academy，我这个是一样的，一样，要怎么打？这个就是因地制宜，你要看水流多大。如果你要去肉嘛钓鱼，今天的水比较大，你就要加重。所以说为什么静一下？为什么都买鱼竿买几把，很多把竿呢？就是说不同的调性。这种是 medium， 还有 heavy， 就是硬一点。硬一点就是要重一点的饵了，就是1盎司半、1.5盎司、2盎司，这样水大的时候你甩得够远，沉得快。你这几磅的竿头？我这个好像是17磅的。17磅的8竿。到17磅。就越硬的竿甩越远。不是越硬的竿甩得越远，就是说你要看这个调性。
就是说你拿在手里，你就刮到人上。这个标准真好，哎，这就是你要看那个杆子，有的写的都是 medium， 但是你要买杆也要挑一挑，抖一下。如果抖你连弯的感觉都没有，那这个饵最起码你要1.5盎司到2盎司才行，才能配这个杆。如果这个杆抖得很厉害，就很软，像这种小的很软，那就不能超过1盎司，也就是5/8、1/2，这样可以，属于超负荷了。你要是放在那上，像我这个放在这个杆子上就超负荷了，反而甩得更不远。你轻了甩不远，重了还甩不远，因为你杆受不了。你杆太软了，你甩出去你怕杆断，你也不敢甩。所以一定都要匹配好。往回收的时候，如果那杆太软，是不是也是不太好收？往回那个不是，杆子软，就是配好这个饵，收杆没问题的，这个不发生关系。就是说软一点呢，你鱼咬口，你有个钝感，动感，特别强烈。尤其就是用这个东西，因为你用活鱼感觉不到，活鱼只是咬钩了，你去拉它，它跟你挣扎当中，这个才有那个感觉。为什么路亚好在哪呢？就是说，第一瞬间是鱼当一口咬上去，你就感觉这杆咣有钝感了。这时候你一拉，那马上就应该拉呢，还是等一会儿？马上就拉，马上拉了。这个咬上去就一口了，你一拉，这鱼钩不就挂到鱼的嘴上？这时候你怎么拉都没事。这个饵钓10条鱼，基本1条跑都不会。哦，这么厉害啊！就是基本咬全是正口，没有勾到下面，很少。所以说假饵就是乐趣就在这上，就是说它有一个比你那活鱼那个钝感那一瞬间，就鱼咬钩那一瞬间。你丢过去以后要让它先沉底，对，先沉。这个还忘讲，这个饵1盎司是查一个数沉1米啊。比如你这个水深，比如4米深，你就要1、2、3，你就在心里查4秒钟，4秒，你就开始收线。就扔出去以后碰到水4秒。对，你看，因为你能看见它落水，落水的时候你要锁住这个线背嘛，就这个要锁住，锁住以后查1、2、3、4，就按正常秒了，4秒它就沉到4米，就是1秒是1米，它下坠的时间。你们看那个线一点点往下走也可以，就是你看那个线在水面飘。不是，就是看，就是这个是怎么说？我也是老外教我的，你看线看不到，除非你练到一定程度了可以，这个线会有，就是松线的时候会有，我都是这样，我也不查，一松线马上收，因为它水流一走的时候，你不收就卡那个石头里面了。就是损失的比较多，比如说大家想去热木的时候呢，在群里吼一下，完了我有时间，就是我带你们去学学这钓这个，现场教你们，更好。掌声！现场更好一点，实际操作。但是大家玩这个东西，首先你要会甩竿，第一步了。第一是选竿配线。饵都买好了，第2步是甩竿，你要甩方式，就是说怎么甩得远。按正常咱们说这样甩出去是11点方向，不要特别。你要说9点方向，就你这个饵出去就10米之内就砸在水里了。就是12点，这样你这饵是这样的时候出去11点，到这11点这个方向就不能动了。那个横轮的叫 casting 也是这样，你不能低于这样，那就这一猛劲儿就上线，这线哗全出去了。因为它惯性特别大，所以说你11点方向这样出去，它线这样走了，走的就甩的比较远。你要说一下这样，就10米，
你就甩了10米，就砸头，我们叫砸头了。所以说，一定要大家记住这个要领，就是11点，没事的时候练练。我以前不会的时候，也是在我们那个我家旁边的河沟，对面也有几10米了，我天天练，天天甩。这个东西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天天练，这就是我还说一句，就是好枪手是用子弹喂出来的，没有天才，钓鱼也没有天才，就是在于你琢磨不琢磨。我是这个东西也丢出来了，开始这个东西也丢出来了。我在任务之前我不会钓时认识一个台湾老头，他说他买这个一买都100多200买200个，他说1个礼拜就没了。他认识一个老外，就是自己做的这种bobtail， 1个礼拜他说最多10天，200多个全部没有了，基本就像我说甩进去没了，甩进去没了。就是掌握不好那个水深那个，我说那种就是沉底了你没收，就被水一冲就冲到不收。一定要在那个之前就拉丝。对，因为这个东西没人教呢，你就会损失很多，浪费了。如果说现场教你，你就会省很多。这个会省很多。买了3个，丢了2个，鱼还没钓着。对呀，你鱼没钓着，一直都丢这个，你就泄气了。所以说，我要去到现场教你们了，就会少损失很多很多。就说这叫什么？一点就破了，这还门槛，这窗户水桶就破了。到什么程度怎么收竿？看水位，水的多大的水流，用多大的饵，都很重要。那么现在你平均出去钓一次鱼，不丢了还是丢1、2个？很少了，有时候不丢，1个都不丢。对。以前丢多少？以前也经常丢。没像台湾老头丢那么厉害，毕竟我还年轻。就像那个锅底都一片啊。4、5、6月去肉钓，都是水干了以后可以捡。还有大嘴鲈鱼，就是 large mouth。那也是用这个。large mouth 这个就不好养。large mouth 是最聪明的鱼，淡水鱼里我认为是最聪明的。这个东西骗它太难。大嘴。就是说，我也用它钓了过，但是机会很小。我在那个小区里钓那大嘴鲈鱼，这圈钓了30多条了，都是用那个 Super Flu 甲鱼 ，Super Flu 甲鱼了。现在我们的河流是甲鱼比较好。对对。你要湖里就是说那种面条虫啊、假的蚯蚓啊，沉底这样去抖动，在水里它一动一动走，这是比较好。就是用个1/4的那个通心坠子。或者一个牵头的钩挂的那种1/4都可以，这种下到太讲了，给他们看。这种会被大嘴鲈鱼看穿的。聪明啊！它不会，你要正常拉，它不会咬。会咬。除非你总去斗快，或者在水流走得快，就是倍儿精的。它看不清，你要让它做到它看不清，被它一看清，它就不会咬。哎，我想问一个问题啊。说我这次去钓的是那个海钓这个样子的，然后去那一边呢钓了以后是一个 Bay Area， 钓下去了以后我是觉得肯定是鱼在咬钩，不是那个被上面的东西弄掉，因为我觉得那个钩会这样转好几圈啊，然后我就把它收起来，但是收的时候就没有鱼，我不知道是不是我收的太快了呢，还是我收的太慢了？咬钩的鱼太小了。咬钩的鱼太小，只要是大鱼不会。那不是我的错，是让我同伴。对，小鱼它没有咬进去，没有把这钩吞进去饵，它是咬那个，比如挂的鱼，它咬在尾巴，它在吃这个尾巴，所以你一拉它就跑掉了。
还会最大。现在还是不是单身啊？我我们这里有个单身小伙。帮别人单身小伙。有可能。还有希望，还有希望。这个driver呢，大家也基本都了解，就是说4、5、6月想去肉目钓鱼的，群里吼我一下，我带你们去。好，鼓掌。老跟在不是我们能去哪像这个，对，今天跟会长我用这种，这是一个前头钩，鱼形的前头钩，加一个这叫 soft bait， 钓了2条，是吧？2条，钓了2条。这个饵就基本通吃，没问题。通吃。大嘴鲈鱼，就只要是 bass、white bass 都是快比都 OK。这个，对，因为它你买这个时候一定要买这特别软的，在水里面特别活，就是说鱼还没到看清的时候，它已经上了咬了。你这要是比较硬的就不行，在水里面摆动不够，就是说诱惑力不够。就是什么叫鹿啊？鹿啊就是引诱嘛。咱说英文翻译成中文就是引诱的意思。所以说你要买这个一定要软软的，在水里面特别活。所以今天我用它跟会长钓2条。小水呢，小水鲈鱼 ，spot bass，斑点。